力，手抓池边，然后把你的腿挂在岸上。这时候把你的胸部借助手和腹部的力量卷起来，让你的眼睛可以看到你的脚趾头。头部的角度基本上就跟浩君教你自由泳第一集教的呼吸是一样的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不需要头部没入水后先闭气三秒，等我们脸部鼻子开始没入水的时候，必须马上用鼻子用力呼泡泡，像是用力拧鼻涕一样。我们用臀部和双手控制我们脸部下放的程度，直到整个脸都放在水里面。练熟头部后仰后，让角度变成45度，增加了些难度。虽然说我们有腿部放在池边，但这个角度很多人会害怕突然沉到水里。我们记得稍微收紧我们的腹部，也要记得每次吸饱气用浮力来更好的支撑我们的身体。随着我们仰面的角度越来越大，我们越能够模拟仰泳的情况，但你的鼻子会越来越容易